你不是要离婚吗？好，我满足你，我们现在就去民政局。这个婚我不离了。于兰，你敢耍我？谢小婷，你给我听着，我是不会让你跟于毅在一起的，我就是死，我也要霸占着盛太太的位置，腐烂发臭。不爱我就不爱我了，鬼才稀罕你爱我！我早就不爱你了，我就是要看着讨厌的于毅，他一辈子得不到他喜欢的男人，我就是要看他痛苦，痛苦到死。盛总，云逸小姐来电，要帮你们转进来吗？喂，又听到了。今天晚上人家过生日，陪我吃个饭好不好？